这生活当中啊，爱吃豆腐的人可不在少数，而且啊，家里有老人，经常就会喜欢吃豆腐。但是呢，豆腐又不易保存，这老人在家里啊，就算是豆腐有一点点坏了变酸了，他可能也会因为不过日子啊，就给他吃了。这样的话也不利于老人的健康。今天啊，教给大家一个方法，如何去保存豆腐，让你家的老人啊都能收获健康的生活。首先我们可以准备1碗凉白开，对，就是凉开水嘛。1碗凉开水放到里面之后呢，把豆腐再放到里面，然后再撒点食盐，盖上保鲜膜，扎上小孔就可以了，很简单，放在阴凉处就行，只要你别放在太阳底下暴晒啊。这个方法是怎么说呢？食盐大家都知道啊，食盐它是杀菌的。然后呢，为什么要在保鲜膜上扎上一些小孔？因为这个豆腐它会有一些气体慢慢鼓起来，鼓到一定程度之后，这保鲜膜可能就破了。我们扎上小孔之后啊，一点点小孔可以有效进行气体的排出，这样的话也能起到一个很好的持久的保鲜作用。基本上这个方法放1个星期是不会坏的。你一块豆腐难道1个星期还吃不完吗？所以说不用担心啊，第2天第3天就放坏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结束了，咱们下一期再会。